高雄一间水饺店，一粒水饺敢若卖1块，主要是要照顾弱势民众。去年底为台东搬回高雄开店，也毋过重新开幕4个月，即卖因为厝主要甲店面收回去，再加上来食免费水饺的人太侪了，袂堪哩，只好再一次收大关门。 这是去年3月，一个96岁扣二纸的老太太接受到1块水饺店的斗相共，这个阿婆点10粒水饺要花10块银，头家敢若肯收一半。感动人的故事伫网络顶面引起热烈的讨论。因为事后因新妇出面讲，这是做生意的人咧操作人气，业者袂堪要了钱做公益，搁互人怀疑，就咧将高雄店面收起来，改去台东开店。 一直到去年11月，有善心人士讲愿意提供免费的店面，这个业者才倒来开店。想不到才开4个月，又搁拄到困难。上个月的时候，他们就跟我们讲说：“哎呦，这个支持者可能有一些他的个人因素，他没办法再提供这个店面了，没办法提供这个店面，所以希望我们搬迁，就是这么单纯而已。” 水饺店业者李杰其实是新界上一个房市的专家，因为要做公益，决定开餐厅。针对外界质疑讲高雄水饺店的收起来，是因为担袂到韩国瑜市长高雄发大财，伊出面解说讲，单纯是因为提供店面的善心人士要收回店面，才会结束营业。伊若讲搁继续做，就爱了较济啊。因过对附近弱势在地人来讲，兼一个会使省钱食饭的爱心餐厅，实在真无彩。